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哪吒套餐，把它拿下来。看看里边都有什么？有薯条、披萨、煎蛋，还有汉堡，还有这个冰激凌，还有这个小可乐。现在吃这个小薯条。披萨，煎蛋，小汉堡，还有热狗，可乐。还有一个冰激凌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麦克风糖，把它拿下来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马卡龙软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奥特曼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